美国现在已经发现了代理人战争，好，他只要花一点点的钱，他只要出来喊喊口号而已，哎，你知道吗？消耗俄罗斯的目的他就达到了。但是接下来我们说，哎，中俄如果真的关系越来越紧密，你知道吗？中国人最喜欢讲泰山，什么叫稳如泰山？就是告诉你八风吹不动。好，但是接下来呢，哎，习普会哦，大家在猜啊、蔡委员前几天在节目有分析过、哦、说有可能5月9号见面了。因为4月30号跟5月9号对俄罗斯都是一个重要的日子，所以他们通常都会找一个庆祝活动。这个庆祝活动是什么意义呢？因为1945年4月30号，我现在讲的是莫斯科时间，不是西欧时间。4月30号的时候，那个时候苏联的军队第一次打败了这个德国的军队，然后把这个苏联的旗子插在德国的国会大厦上面。那个时候刚好是1945年的4月30号，那是二次大战所谓在欧洲战场上终结的那一天。但是呢，后来啊，这个德国的军队派人出来签署投降文件，那个全名叫德国降服文书。日本也有签给中国啊，就是德国降服文书那一份文件哈、啊，是在欧洲时间5月8号的晚上快要12点，可那个时间点刚好是莫斯科时间的5月9号的凌晨啊，所以变成说欧洲庆祝5月8号，莫斯科庆祝5月9号，原因就在这里。那他们如果有今年有大型的庆祝活动，我相信一定有，而且总在鼓励士气嘛，卫国战争嘛。那请问你，如果是这个二次大战胜利纪念日，中国的国家主席去参加有什么不对？嗯，对不对？你总不能说哦，你是什么是中俄勾结啊，什么东西？哎，二次大战是大家一起打的哎。中国，对不对？当时的苏联、美国、英国、法国、德国不是，德国反对派、是大家共同打的、欸。那我去参加一个朋友，不然你办一场，我去华府参加嘛，对不对？这种叫做国际仪式，可以淡化掉说，怎么啦？你们两个在干嘛？对，就可以充分淡化掉。中国就很有立场，对乌克兰也好交代嘛，我也好交代，所以他可能会在挑4月30号。那一天，或者挑5月9号那一天，来到达莫斯科。那但到达莫斯科，除了参加庆祝活动以外，主要的就是，哎，普丁老哥啊，我这个12点计划，你有什么意见？总是要谈谈嘛，对不对？那谈谈，我判断见了事后，他应该有可能见泽连斯基，不然这和谈怎么做？你不给泽连斯基一个面子，和谈没办法做嘛，哦。所以有人说不可能，不可能，不，外交操作就是这样子了嘛。两边都要谈，两边都要见个面啊，那谈慢慢谈都没有关系。重点就是说，你们本来是自家兄弟，我是远道的朋友，对我来讲，手心是肉，手臂也是肉，那没有错。中国一定要挺住俄罗斯。所以刚才呢，这个舰长提的哈，那个外汇存底什么增加？那中国给的，买石油、买天然气给的啊。那这个当然了，印度也给了不少了哈。我们平常讲印度这一次也给了不少啊。那所以俄罗斯的经济撑住了，军费撑住了。举个例子哈，俄罗斯在打仗前哈，它的 GDP 有1兆7000亿啊。再看你汇率怎么估计，1000亿到8000亿，打个老半天，很多人都说哇，他花了多少钱？花了多少钱？你知道吧？2021年 GDP 是1兆7000亿。这个去年、打得那么厉害、1兆6000亿，我老天爷，战争打个老半天才1000亿啊，那1000亿除以这个1兆7000亿，而不是零头而已吗？就是刚才那个黄舰长的数字也可以证明这个说法，他表示他可以继续打下去嘛，对不对？换句话，只要有人不断的买他的石油，买他的天然气、甚至有些人、我讲你们知道是谁啊？有些国家的公司还可以预付10个月的油款。所以你担心什么？所以有钱就好打仗嘛。另外对乌克兰也是一样啊。你至少哈，这个虽然中国没有提供双方面的武器，没有提供双方面的这种所谓的援助，但至少乌克兰老百姓吃喝拉撒，中国都有出到钱呐。所以啊，中国也需要乌克兰这个朋友啊。为什么？一带一路是一定要经过乌克兰的啊。而且要把欧洲关系搞好、啊。而且要把中欧投资协议的一个这梅克尔的任务给完成啊，所以他扮演这个和平天使是战略上有这个需要，利益上也有这个共鸣啊，
所以他来扮演这个角色是非常恰当的一个角色。只是什么拜登啊、布林肯啊，每个人在这边眼红啊、嫉妒啊、吃醋啊，讲那种酸话，可是我觉得影响不大了。很多人就说啊，中国在这场俄乌战争当中，接下来到底会扮演什么样的一个新角色哦？将军，你怎么看呢？接下来你看哦，在王毅见到普丁的时候，我特别哦，你知道在外交场合有时候呢，不用讲话，你光是看照片，你就可以感觉得出来啊、哦，这两个人到底好不好？首先贴得这么近。我手握得这么紧，两个人拍照靠得好近，王毅跟布林肯一张照片都没有拍啊。普丁说，俄中关系已经走到新境界，然后说呢，非常欢迎习近平访问俄罗斯。好，王毅也回答，中俄关系呢，成熟坚韧，稳如泰山。那接下来大家也在等着看咯，这个习普会会不会有一些在世界上又有一些震撼的消息呢？首先我刚刚讲的什么距离长短啊，手握的紧啊，抱了肩啊，这是外交场上常常设计的一个小动作。那个普丁那个大的椭圆形的长桌，马克宏、哎，马克宏坐在那里，他坐这里就表示咱们之间的距离还很远。同样一张桌子，他们到桌子中间坐，就跟我跟蔡委员那么近一样。对，没错，我们这就是就这张嘛，表达为什么？最近为什么拜登又跑到基辅了，又要这个发表很多东西？他最担心的就是俄罗斯跟中国抱团抱得很紧的时候，他这边乌克兰的战争就没有制胜的希望了。因为他想要削弱俄罗斯，结果跟中国抱团之后，那搞不好没戏了。俄罗斯可以取得比较大的胜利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他现在一天到晚就在。你不可以帮助俄罗斯哦，那王毅去表态，我们是坚韧的，因为中国人再傻也不会傻到说哦，俄罗斯倒了，下一个不是我嘛，对不对？他当然不容许俄罗斯倒嘛。那这里面问题在哪里呢？为什么这些选中立呢？你提出来，乌克兰提出来一个条件，可能会达到吗？哦，你退出原有的所有的占领的土地，你什么什么什么，光这个就完全不可能，光这个就变成不可能嘛，这种和平条约不可能达成嘛。那中国站在一个中间的立场里面，容许这种条件下谈和吗？何况印度也是一样，印度跟俄罗斯也有交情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这种和谈条件表示有意见嘛，我弃权，我不反对和平，但是你们这种说法我有意见。他就是投弃权票嘛，所以这个问题很明显嘛，所以美国就天天放狠话嘛，什么中国大陆要有什么秘密武器要送到俄罗斯，俄罗斯又要打开了核子战术核武的这个门槛，都在放话嘛，就把责任推到对边。所以前面讲的什么基普站起来了，民主站起来了，下面有两句话没讲。美国又站起来了，还有一句，拜登在滑梯上又站起来了。崇尚这个梦梦水独家配方起入入睡关键，舒眠的元素能够安定舒缓神经，让你身心达到放松。当中有传声调节情绪，增强抗压能力，还有德国洋甘菊萃取物可以疏解焦虑，帮助睡眠。睡前的30分钟来一包梦梦水，白桃风味，酸甜好喝。